些害猫的网红产品：一、自嗨逗猫棒。刚开始猫确实玩得很开心，但一直抓不到，猫咪会产生挫败感，长期可能抑郁。二、发腮粉。发腮主要靠基因，猫爸不发腮，孩子吃啥都没有用。三、指甲套，美其名曰防止被猫抓伤，但戴上指甲套，猫咪就无法收回指甲，从高处跳下时，指甲和骨头都容易断裂。四、透明猫包，会让猫暴露在不熟悉的环境下，胆小的猫还容易受到惊吓，而且长时间待里面还会闷热不透气。更推荐用航空箱，一个能用一辈子，千万不要关注这个博主，不然你家猫会越来越健康。